binomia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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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istribution 好，我要介绍一个东西叫做二项分布哈。这个读大学还会再学到一次，但是呢，你高中就学过了哈。不要讲得太理论，我举一个例子就好。来，你写一个例子。这个例子是这样啊，我举例了哈。今天如果有甲跟乙两个同学，他们两个人比赛哈，好，两个人比赛，然后我告诉你，甲这个同学他获胜的几率。来，获胜的几率是多少？1/3。好，他玩这个比赛赢的几率是1/3。那当然，甲败的几率，就是你获胜的几率就是多少？2/3。好，所以同学你知道哦，甲乙两个人比赛，这个东西它本身是一个伯努利的实验。每次比赛对甲来讲，不是胜就是败，胜的几率是1/3，败的几率是2/3。那现在呢，我要定义一个随机变数，好，我要define一个随机变数哈。这个随机变数 x， 好，我把它定义成他们比了3次的比赛中，好，3次的比赛中，甲获胜的次数。请你把它写上去哦。我定义一个随机变数，代表说他们现在比了3次，每一次的比赛都是独立的，好，都是一个独立的伯努利实验。好，那 x 表示这3次的比赛中甲获胜的次数。那当然随机变数它会有它对应的一个几率分布哈。我们等一下就来写出它的几率分布，然后来解释为什么它的几率分布，我们数学上要把它称为叫二项分布。好，背后是有它的道理，不是随便说就给它一个名字这样的。来，那现在问同学，甲乙两个人比赛比3场，来，甲获胜的次数有几种情况？4种，他可能0场，对不对？赢0场，或者赢1场、2场、3场，对不对？哎，你这个数字要写的间隔稍微大一点哦，因为下面要写的东西比较多，好，你不要全部挤在一起。好，那我们现在开始来写它对应的几率哈。来，它的几率，同学问你哦，甲如果胜0次的话，他获胜0次，代表这3次他都输掉。那请问，比3次他都输掉，每一次的比赛都是独立的，对不对？来，告诉我这个几率是多少？2/3的几次方？3次方，所以来这个写上去，代表这3次都是乙嘛，2/3的3次方，这没有问题哦。来，同学，那现在问你，如果甲获胜1次，那这个几率是多少？获胜1次，3次赢1次啊，到底是哪一次赢呢？你前面要先写 c 多少 ？c3取1，他赢1次，赢的几率是1/3，对不对？好，那输2次，所以后面要乘2/3的什么平方，可以吗？好，来写一下哈。知道我在做什么事吗？那同学一样画葫芦。甲胜2次的话，他如果获胜2次，那就是从3次里面选2次 ，c3取2乘上1/3的平方。再乘上2/3的几次方？1次方。那甲获胜3次，那就是 c3取3，对不对？那3次都要赢，就是1/3的几次方？3次方，对吧？它的几率分布应该会长得像这个样子，每一次比赛都是独立的，对不对？好，好，那现在哦，同学当然都很清楚一件事情，这些所有的几率加起来哦，刚好等于多少
对不对？这个几率全部的总和是1。那现在我要问一个问题哦，有没有同学知道为什么这个随机变数这个东西叫做它的几率分布？几率分布，为什么这个几率分布要叫做二项分布？从何而来？二项式定理。为什么跟二项式定理有关？同学，这个东西其实它是什么？你知道吗？它是2/3加上多少？不对，我应该把1/3写前面，抱歉。它是其实都可以啊，2/3加1/3的几次方？3次方。为什么叫二项分布哦？同学，你还记得这个东西吗？来，请看这边。同学 ，a 加 b 的3次方，这个展开是谁？哇，讲话来 ，a3 方加3倍的什么 ？a 平方 b 加3倍的 a 乘 b 平方，再加 b 的几次方？3次方。这个展开式叫做二项展开式。那它的系数就是我们讲的巴斯卡系数。这个系数是谁？C3取0。这个系数3就是 C3取1。这个就 C3取2。这个就是 C3取3，对不对？你有复习到这边吗？对不对？所以你当然知道嘛，你看哦，它这每一项几率刚好就是这个二项展开式的每一项，对不对？所以它为什么叫二项分布？因为它跟二项展开式跟我们学的二项式定理是有关联性的，对不对？可以吗？来写一下哦，因为它跟我们学的二项式定理是有关的。所以这个东西这个随机变数的几率分布，我们就把它称为叫二项分布。可以这样听懂吗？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发现一件事情：如果每一次定义了这个随机变数，要把这些几率一个一个写出来，你不会觉得有一点烦吗？而且你看其实这些几率它都有一个规律性嘛。我们能不能用一个式子来表示这个东西来，我这里定义一个东西叫 P of K， 跟各位一起写。P of K 代表什么意思呢？获胜 K 次的几率。那获胜 K 次的话，它总共比了3次，所以3次里面获胜 K 次，上面要写 C3取多少？取 K， 对吧？获胜 K 次3次里面获胜 K 次到底是哪 K 次获胜？是不是要先把它选出来？来，那成功的几率是我看一下，我现在脑袋有点不清楚。来。成功的几率是1/3，所以获胜 K 次，所以是1/3的几次方 ？K 次方。那失败的几率是2/3，那失败的次数是多少？3减 K。那这个 K 的范围你要把它写出来。这个 K 从0、1、2到哪里？到3，对不对？你看用一个式子就可以把下面那个几率分布的那个东西就这样表示出来。你看 K 等于0带进去有没有？对不对？是不是就得到2/3的3次方，就得到第一个，对吧？就得到第一个几率。K 等于1带进去 ，C3取1有没有？然后1/3的1次方乘2/3的平方，看就得到这一个，可以吗？我们就用一个式子来表示它就好。好，那这边我们就把这样的一个随机变数来记作用这个代号，你把它写上去。等一下我教你怎么去看这个东西最近睡眠品质很差，怎么办呢？吃安眠药。我觉得我就吃安眠药不好。我一直在思考，到底为什么睡眠品质不好？睡前喝牛奶好像可以。睡前喝零酒。不是，我最近就是睡得不好，可是我不晓得跟我的生活作息有没有关系。我现在都是在睡前才开始做运动，100下。睡前很像，睡前运动啦。内分泌不知道什么
你们那个体育课不是有学过那个体育老师之前不是有操你们吗？比如说这个伏地挺身20下，然后接着要做什么？然后做一个循环，有没有？然后再多做几次。我现在就是在做那个东西，然后我就把我的房间分4个 block 这样子，然后这个 block 要做伏地挺身，这个 block 要做什么？你的房间好大。哦，没有，其实很小。就讲4个 block， 其实只是个小小的地方而已。那重点是我做完之后，我还有喝那个高蛋白。那我不晓得是不是因为这样子的关系，让我晚上变是不能晚上睡觉。之前如果做刺激性的运动，就是你会有分泌化学物质，然后就睡不着。有影响吗？很像有影响，睡前一2个小时很像有影响。也不可以玩电动啊，睡前玩电动。对，也会睡不着。看手机、看电视什么的。对啊，都不行。可是看手机我都会看我都会在床上滑手机，滑到就是没有滑到就是好累哦，然后手机就丢旁边，然后就睡着。不然你就是要再做一些运动，把体力消耗是吧？看你女朋友会不会写信。这有点麻烦了，因为你为什么？那你可以早上做运动。没有，听我讲。那我做运动的时间就没有办法确定下来了。早上起床吗？不是，你听我说嘛。我上完重补休有没有？5点半，然后去买便当，回家一边吃便当一边看电视嘛，对吧？晚餐嘛。吃完晚餐之后，那你可以吃晚餐前。没有，吃晚餐前运动，那我的便当怎么办？会冷掉。你先做完运动再去买晚餐。做完运动再去买东西，我就没有晚餐可以买了。你自己煮吗？自己煮。不，这不行，我一定都外食，我现在都外食，我就可能只能去 7 了，真的。老师，那个外食高油盐啊，这样会念不出来。我吃完晚餐，对不对？然后看一下电视，看完电视，然后我可能会准备一下，就是比如说明天要上那个重补休嘛，我要想一下配方法要怎么教，就是要准备一下。然后晚上可能会上一下网干嘛的，然后再去运动，然后睡觉。运动完再上网啊？运动完再上网。运动完再上。运动完再上网。不然你就早一点起来，早你5点起来做。对啊，就你4、5点起来，然后就开始做啦。早上做干嘛比较好？早上做运动比较好啊，对。像做运动都不怕冷的。像我老师，他每天早上起来慢跑，看起来超健康，对不对？老师，你说看鬼片90分钟等于那个慢跑半小时，你会一直坐在你电脑前面看鬼片90分钟？为什么？我其实不懂。因为你看鬼片，你心跳会加速。我不一定要看鬼片，我看很多东西心跳也会加速。奇怪，来，不要讲以后不要讲了啦。看这个，来，我们看这个，为什么它叫2项分布哦？因为它这个几率跟2项展开是有关的，这可以接受对不对？那我们数学上当然会发明一些符号来表示这个东西哦。来，首先是这个小蚯蚓哦，所以这个小蚯蚓怎么念？你知道吗？这个念作服从，来写上去。服从。对，服从。这翻译啊，真的服从，真的不会害你啦这大学就是这样。服从次数，实验次数3次。然后成功几率，好，成功几率1/3的2项分布，来，你把它写上去这里当然2个关键第一个就是 x 服从。你听哦 ，x 服从次数3次，成功几率1/3的什么2项分布。这个次数指的是这个独立的实验这些独立的实验总共做了3次，那每一次呢成功的几率都是1/3。那这个随机变数，它的几率分布，就2项分布这样子。那这个东西同学你懂好，那这里我说明一下同学这个3跟1/3我们称为这个2项分布的2个参数。这个3代表实验的次数，1/3代表成功的几率。可是如果你看课本，你会发现课本有一个地方它的写法跟我不一样。我这里写 BIN， 对不对？你知道课本怎么写吗？
课本就写一个 b， 然后这里写3，这里写1/3。我跟你说哦，我觉得课本这样写非常的不好，因为如果你只写一个 b 啊，你念大学以后会跟另外一个东西会混在一起，那这样子会造成你学习的困扰。你到时候会觉得说奇怪，怎么大学教授教的跟我高中老师教的好像有一点不太一样？那就代表说，其实我们这个课本它在这个地方的写法，我觉得有一点不太 OK。所以同学，我们不要用课本的写法，课本写一个 b， 我觉得不太 OK。你写一个 bin， 好，这个是标准写法。好，这个以后大学的原文书都是写 bin， 好 ，binomial distribution， 这样可以吗？好，那我们现在呢，同学，请你划重点哈，看到25页中间有个橘色的框框，荧光笔把它框起来，整个框起来，好，整个框起来。那里面我们带同学看一下它的文字叙述，一起看哦。他说有一个伯努利实验。仔细听哦，伯努利实验就像我们这边的比赛有没有？甲获胜的，甲获胜的几率是1/3，输的几率是2/3。同学，伯努利实验中成功的几率是 p， 失败的几率就是1减 p。重复这个伯努利实验 n 次来画起来，重复 n 次，以随机变数 x 表示成功的次数，把成功的次数画起来。这个 x 表示成功的次数，这个实验不是成功就是失败。对不对？每次都是独立的伯努利实验，我总共做了 n 次 ，x 表示成功的次数。那这个时候你发现，它每一次成功的几率这个 p of x 等于 k 有没有 ？k 就代表成功 k 次的几率，就是 cn 取 k。cn 取 k 什么意思 ？n 次里面选 k 次出来成功嘛？啊，每次成功的几率是 p， 成功 k 次就 p 的 k 次方，失败的几率1减 p， 还有 n 减 n 减 k 次是失败的。所以就 n 减 k 次方，这个式子你看得懂哈？那我们在数学上就说，这样子的几率分布，我们称为参数。参数两个字画起来，参数是 n 跟 p 的二项分布，所以那个 n 跟 p 代表这个二项分布的两个参数 ，n 代表实验次数 ，p 代表成功几率，听懂哈？然后它后面那个写法你可以修正一下，它写 x 服从 bnp， 我觉得写一个 b 不太负责任，我觉得那个写法不好，会乱掉，你就写一个 bin。这个写法稍微好一点。好的，然后我看一下，后面这一题好像有一点麻烦。剩5分钟。休息。剩5分钟，我们来做前面嘛，前面好像有一题没讲哦。前面的习题啊，前面习题。这5分钟不是拿来休息的吗？谁可以拿来休息？上位。卖来即可，卖来即可。来，我再多讲一题，多讲一题。你翻到那个20页，来翻过来，来快了，反正都要讲的。20页，往前翻哦。明天我们再继续讲啊。来，20页我们看习题的第12题。来，第12题这一题给他2个赞。我把这一题讲完就好哈。来，这个给他2个赞。这一题你可以写一下哦。这一题我印象深刻哦。这一题是930学测的考题。来，标题写上去，93学测考题。93的学测期望值是在学测里面考的哈，你们现在是在只考期望值。来，但是我想这个不难哦。来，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哦。你会做吗？他说某电视台举办抽奖游戏，然后他在抽奖箱里面呢放了4颗球，这4个球标号1800、600跟0块钱。现在有一个参加者从抽奖箱里面摸1颗球出来，取后放回去，然后就花钱。要注意他游戏的规则，取后放回。如果你抽出1000块，主办单位就赠送给你跟球上数字等额的奖金。你抽到那个1000号，那就给你1000块。好，然后他跟你说，如果你摸到0块钱的话，虽然是0块，对不对？但是他允许你再摸第2次，但是摸到的奖金要变一半。比如说你第2次摸到1000块，那你的奖金就只有500块，就变一半。好，那他跟你说，如果你第2次很衰，又再摸到0块钱，那就没有第3次机会咯。那么请问玩这个游戏一次，一个参加者他奖金的期望值是多少？那这个题目很简单啊，你看930学测考这个根本就送分的。你先定义你的随机变数，来，随机变数是谁？钱，就钱嘛，就奖金啊，代表所得奖金，来4个字写一下。玩这个游戏一次，你所预你的奖金这个随机变数要定义清楚。好。那我们现在来写出这个随机变数的几率分布x 跟 p 来，我们看一下，有可能会得到1000块，
来，那现在同学我们直接来写几率哦。得到1000块，这个几率是多少？1/4嘛，因为这个箱子里面是箱子还是袋子？箱子里面有10颗球，所以几率1/4。也有可能会得到未罢空800块，这个几率也是多少？1/4。看这种题目是送分的嘛？那也有可能得到600块，这个几率还是1/4。好，来，那同学，我跟你讲哦，这个时候，这个是代表抽一次嘛，对不对？可是同学，如果抽到0块钱，那个几率也是1/4。可是抽到0块的话，现在我们可以玩第二轮。可是玩第二轮，告诉我这个时候奖金什么情况500。可能是500块嘛，对吧？可能是500块。来，同学大问500块这个几率是多少？16多少？1/16啊。它这个1/16怎么来？第一次抽到0块，第二次抽到1000块的几率，对不对？它这2次是独立的嘛，好，1/4乘1/4。那也有可能是800块折半，所以是400。那400的几率也是1/16。好，也有可能是600折半300，几率也是1/16。那如果你很衰，第二次又抽到0块，那2次对不对都0块，那就没办法，几率1/16。你看。全部的几率加起来是1嘛？930学测考这个，你看那期望值送分了。好，所以算这个游戏的期望值哈。你帮我算一下，这个就乘一乘，把它加起来就好了。哦，你会算吗？就算一下，就乘一乘，把它加一下。还蛮简单哦，930，大概10几年前的。好，小朋友算出来吗？多少675。喇叭去整哦，675元。OK， 好，好，谢谢各位同学哦，我们这节课大概就先到这边哈。